有人开披萨店开到小渔村的？所以没有人办法可以想象得到。对啊，谁会去那里开店？太太就觉得说，在这个地方如果能做得起来的话，我们去别的地方一定都可以做得起来。这是真另类的想法，就是有点逆向思考的感觉。也就是冬天如果开冰店，如果可以活下去，夏天应该就 OK 了。对。那没想到这误打误撞就给它做起来了。那我们这个披萨这行业跟一般什么必胜客这些有什么差别？主要是因为我们有中央厨房，那提供给我们这些比较完整的食材。那我们在供应客人这方面的话，有按照 SOP 标准流程的话，它的出单速度，然后品质会比较稳定。如果从中央工厂出来的东西有一个标准的作业流程，放到哪里基本上都差不多。而且我觉得我们这是一种素食，就是西式的素食，而且它也不需要厨师，不用，因为你如果需要太多的技术，那真的是很难管控。对，蛮难管控。所以你这个 SOP 应该是蛮 OK 的，就是按照流程都很顺。创业启示录，奋斗的故事，等你来开路。